嗨，大家好啊！我是黑龙江省明水县的安大仔系。为了省下500块钱房租啊，我租了一个没有带空调的房子。现在热的受不了，又花了个800来块钱买了一个空调。你过日子嘛，您就得精打细算，是不是？这个常言道啊，吃不穷，穿不穷，你算计不到你就受穷。来看看我买这个空调怎么样？在这里啊，就这么小玩意儿，700来块。现在咱们就给它安装上，看看好不好用，还不知道能不能制冷呢。抬这块小点不挂。这噪音有点大呀，700块钱买它有点犯不上，但是它的确能制冷。老铁们，安装完了，安装完的效果是这样式的啊，您看看，这个原先这个玻璃的，我用个纸壳子给它替换了，要不然这个管伸不出去。然后呢，就是这个制冷温度啊是15度，到15度到31度可以调。然后这个冷风啊，嗖嗖的。咱这个唯一的缺点就是啥呢？它的噪音太大。反正这800来块钱也值了，要不然咋整？太热呀！我这人虽然不怕热，但是热的也太邪乎了。看看，外边是这样式的啊。我搁这高了一块布，能减少这个噪音吧，不能扰民是吧？这出来的都是热风，呼呼的热风，我不冒。老铁们，您觉得值吗？行了，再见，下个视频见。